嗨，大家好，我是 Judy， 欢迎大家再度收看589操盘笔记，让操盘人带你走向财务自由的目标。今天呢，非常兴奋，进入了我们技术分析的最精彩的部分是什么呢？就是我们讲的形态开盘法。那什么是形态开盘法呢？它就是唐在信大师针对了失传已久的江波图这个地方所研发出来的一个形态开盘法，让大家就是说能够看懂江波图，而且利用江波图做短线的买卖。那学会这一套呢，你有一个非常好的好处，就是说，你以后做当冲会非常的厉害。那另外呢，这堂课它有一个特殊的部分，为什么我把它排到第4堂课呢？因为它会把我们前面讲的 N 型理论、龙行8步，还有力道 K 线这些东西都全部综合在一起，然后接下去才讲到形态开盘法。我讲了这么多，大家有没有发现，其实当冲并不好做？你要懂得当冲的话，你就必须把前面3堂课我教你的技巧先把它融合在一起，然后我们再把它浓缩到1天的时间，也就是说270分钟，然后做一个精彩的交易。那这个地方如果你学会的话，不但当冲你会变得非常厉害，还有就是说，不管你是短线、中线或是长线的标的，你总是会有买进点跟卖出点。那你也可以利用江波图，去执行，可以让你在顺利买在低档，卖在高档。OK， 话不多说，让我们看一下图片的部分。Judy 帮各位准备的图片的部分，第一个就是告诉大家何谓江波图，这个就是所谓的江波图。我想大家每次看盘的时候都是以 K 线为主，然后你会发现旁边上面会有一个小框框，通常都会是在我们看盘软底的右上角的地方，然后它就会像一个毛毛虫这样子或蚯蚓这样扭来扭去、扭来扭去、扭来扭去。那但是它这个到底代表什么呢？比如说以这张图为例的话，我是用3月8号那天，刚好是下跌的盘势这个地方画出来。那你说我也知道跌啊，那这江波图到底告诉我们什么呢？那大家不用急纯粹以理论来看的话，江波图的话，它就是金融操作上，我们把它记录起来，那所谓的波，然后再扩展为浪的上下波动的数据。那如果就是说以直线记录下来，所以我们称作所谓的江波图，那我们也可以把它画成折线，所以简称折线图。那在实务上，所谓的江波图就是指当天多空双方攻防战的一个走势图。所以说，我们今天的重点会第一步先教大家如何把这样子的江波图画成我们可以理解比较好运用的兵图啊。所以第一个如何画江波图，第二个我画完以后我要看得懂啊，不然人家画好给我看不懂也没有用，所以要看懂江波图。然后如何看懂江波图的过程之中，它牵扯到我跟大家讲的要把前3堂课加进来，所以包括了价是不是就是我们在讲龙行8步所有提到，形是我们在讲 N 型理论的部分会提到。那时间这个地方呢，因为每天的交易日就是固定4.5个小时，我们跟大盘的约会，所以时间这个地方就固定了。所以我们会运用这3个价行时的部分跟各位做介绍，然后最后我们会告诉大家如何利用江波图找买卖点。但是大家也知道等一下我跟大家介绍，大家一定会说每天要做江波图的画图，好像我有点忙，时间不够。那没关系，我会教你，如果你没有时间画江波图的话，你如何把 K 线折线画，一样可以达到就是说运用江波图的效果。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好，如何画江波图。那这个就是刚刚我说的3月8号的那一张，大家看一下，再看一下OK， 3月8号的这一张，经过我们整理以后，就会变成这样子的江波图。那我们徒手画江波图，它的原则非常简单，就是说，我们就根据它每日的往上往下的地方，我们把它画成折线的部分。那它原则上呢，就是说，在10分钟我们做一个基点。如果说在10分钟之内，它还不能超过有20点的往上或往下的话，我们在10分钟这个地方就把它切掉啊。可是它如果在很短时间，比如说一开盘它就跌下来，就有一个很明显的往下的折线，那我们就可以直接用这个下的折线来看。好，所以说每个交易日，如果说我们用10分钟左右去画一个折线的话，那每个交易日出来大概画的就可以有12到15个破折。当然，如果你要画比较细一点，有的时候你可以画到20个。那大家一看这3月8号的，我们再来看一下，看不出什么可是画到这边，大家看懂了没有？1滴、2滴、3滴、4滴。
是不是我之前教大家的，就是下跌 N 型扩大这个地方？如果你懂的时候，今天虽然开低没关系，然后它反弹上去的时候我放空，那我已经知道它至少会跌一个 N， 然后跌到这个地方我发现是收脚 N， 可是注意哦，这边反弹没过1/2，这个地方我前面已经反弹上来的时候已经放空，那反弹没过1/2，我当然加空啦，因为 A、B 段已经有这样的跌幅，我是不是可以去赚 C、D 段的跌幅 ？OK， 好，那跌完了以后，是不是1、2、3、4都完了，会反弹？那接下来我这边空单回补，然后再做多。你说你说的那么好听，那是事后你当然会讲啦。那你到底是怎么就是会变成这个样子呢？那当然就是根据经验判断做出来的。OK， 那我们下面可以去辅以时间。那大家可以知道时间是辅佐形态的，所以说我们是以形态为准。比如说第一个起跌 N， 它只用了41分钟，就是干脆利落的给你跌下来。可是它后面的侧幅 N 这个地方，它花了151分钟。那很简单嘛，因为你看它这个地方即使是一个正常 N， 可是反弹不过1/2，所以正常 N 是不是转成了所谓的成功下跌 N， 它的时间就拉长了。所以当你把我们所学的每一个东西都做运用的时候，你就知道 OK。那这个地方我为什么会有个假设1跟假设2？因为这边已经快要到收盘了嘛，到了收盘以后，那你可以知道一件事情，就是说隔天有可能开高走高，那隔天也有可能开高走低，那这就要抓比较中线的形态，就是说你可能要换到日线图上去看，或者说60分钟图上去看，看它整个形态是往下走的形态，还是这边只是一个回档，接下去要往上走，所以会有假设1跟假设2。这个部分的话，就我们后面课程再介绍，今天我们只介绍单日的部分。OK， 我们懂了如何画江波图以外，我们要如何看懂江波图呢？江波图很简单，它每天告诉我们就3种盘态：上涨、盘跌、下跌。那这个2点低盘不用看了，它就是下跌盘了所以我们就知道是下跌盘。那怎么看懂呢？我们先确认颈线。那我们现在颈线就是以昨天的收盘价为主。好 ，OK， 所以我们先确认颈线。那当趋势开始的时候，我们来分辨何种交易，因为这边是颈线开低，那自然我们就知道是低盘。那这个为什么叫做2点低盘呢？这个在进阶班的时候会跟各位去做一个介绍。那你只要了解，就是说，当你把颈线先找出来了以后，那你随着形态在走的过程中，你就可以规划后面的走势。那整个形态开盘法学习是有一套有逻辑的方法，所以大家静心看1个月的形态开盘法，你就学会了。连就是说年轻人比较喜欢的比特币这种虚拟货币，也是可以运用江波图的走势或是 K 线折线化来做一个解释。好，大家不用着急，这么复杂部分后面都会去做一个解释。好，看懂了江波图的以外，我已经把江波图画出来了，就是我跟大家讲说，我找出每一个高低点位，然后把它画出来。画出来以后，我要怎么操作呢？除了刚刚说的反弹不过1/2以外，我会把它重要的关键点位做出来。就像我们在讲力道 K 线的时候，有所谓的上颈线、下颈线这些重要的位置都要做出来。OK， 所以那这些计算公式呢，我都放在部落格里面大家去参考。就是说，通常在9点50分左右的时候，这个时间会形成一个所谓的 N 型，好，大家可以看到。那这个地方呢，我们会有一个45度的突破点。那学过成功上涨 N 的同学都会知道，就是说，45度点没有突破之前，它在这个地方就是一个箱型整理。那突破以后就是一个趋势盘。所以大家去看当这边跌破的时候，如果你用5分 K 来看的话，这边一定是长黑棒。为什么？因为它往下突破了嘛，下跌 N 型就会扩大。所以我们要注意几个点位，一个是9点50的部分，那一个是10点半到10点40，那另外一个是11点50到12点10分。你说我不会背啦，为什么要死记这些点位？那我跟大家讲简单一点，就是说依照经验，就是说通常形成一个 N 型的时候，它花的时间是40分钟到60分钟，所以这是一个小 N 型。那到了10点半到10点40的时候，它已经可以决定说这个 N 型会不会做扩大，所以10点半到10点40又会是一个转折点。那另外就是说，当这个 N 型完成以后，反弹如果不过1/2或过了1/2，它会是新的 N 型在扩大，所以在11点50到12点这个地方又是一个转折点。所以大家把这些重要点位做出来的话，那你在做期货或个股的时候会非常方便。好，那接下来
看懂江波图还有开盘的方式。刚刚我们介绍的是所谓的2点低盘嘛，那因为盘态有很多种，所以说呢，我们今天只是先介绍对江波图粗略的了解，然后在中级班课程我们专门讲上涨的部分哈，那在所谓的进阶班的部分，我们专门讲下跌的部分。那在最后一堂专业班的话，我们就讲特殊盘。什么是特殊盘？很简单，大家常常看到，是不是常常开涨停到跌停，或者开跌停到涨停，或者一开高就往跌杀到跌停，或者说一开低又拉到涨停，这些就叫特殊盘。这些专业班的部分会教到，所以说运用整个江波图在当中做操作的逻辑，就是要先规划出一个开盘的方式。那这后面我们再做介绍。好，那我们讲完了这些以后，看懂江波图的部分，还有一个时间的部分，我刚刚已经约略跟各位介绍过了。这些重要的时间点，其实就是一个 N 型形成的时间。第一个起涨的 N 型是40分钟到60分钟 ，OK。然后第二个重要时点是在10点半。那像这个 N 型的话，它有拉长，就是说因为型的关系，时间有做个拉长，但是大概在10点半左右，其实它已经往下突破了下跌 N 型扩大，所以告诉你说10点半的部分几乎都可以做一个定案。但是大家要注意，因为在学波动力学的时候，很多同学因为他不会抓形态转折点，他就会硬去用这个时间来做计算。可是如果你硬做时间计算，比如说这边是40分钟，那这边是151分钟，那你是不是在40分钟这边就切断了？结果你没有注意形态，它又再下跌一个 N， 那这个地方你就会弄混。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在江波图或波动力学里面来讲的话，时间是用来辅佐形态。当有冲突的时候，我们是以形态为主。那当形态不明确，就是盘整，像一条线那样子的话，我们再用时间来切。OK， 我们讲完这部分以后，我们再讲说，讲了那么多图，那么多东西，然后又叫我画了江波图，当然是要叫我找买卖点了。那买卖点，很多人问过我这个问题，我一直跟大家讲，在第6堂课就会讲到价量行时合一的部分。那我这个部分目前先讲到价量，那时间是下一堂课第5个，那价量行时合一是第6堂。好，那在这个地方呢，我就会教大家一个盘整盘的算法，那一个是攻击盘的算法。那它这些计算公式我有详列在部落格，比较简单的方法都已经列在这边了。我想这些都不是重点，重点就是说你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决战，尤其是在江波图决战几乎都是前1个小时，所以它下杀的第一个力道最准确。你要先把这个力道算出来，接下去你就套住这些公式，自然而然你就可以去算到大概的点位在什么地方。所以你可以看到，比如说我们45度往下突破点在这个地方，它没有到这个点它就上去了，这时候会让你认为说，是个盘整盘。可是反弹不过1/2的时候，这时候你就要考虑了，它有可能会往下做一个突破。所以那往下突破会跌到哪里呢？你就用这些计算公式去计算出它的点位，自然而然你就可以得到了答案。好，接下去呢就是重点了。大家可能都很懒得画江波图。以我的经验来讲的话，我在学的过程中，我的恩师唐在新大师他都会时常突然有一天就开始要求我把江波图交出来，因为他怕我不画，因为如果不画断掉的话就会非常可惜。那所以说呢，大部分只要你画下江波图，你都会一直画，因为它非常可以很准确的找出形态转折点。那如果说你说我在上班真的没时间画的话，那没关系，因为我没办法看盘嘛。那我回家已经收盘了，我就不要画江波图，那没关系。那我们就把它的 K 线，就是把它折线画。像我刚刚讲了这么久，3月8号，那其实在 K 线图的分时图上，它可能就是一个形态，这边3月8号，然后再把它加到隔一天，然后它就变成一个 N 型。你有没有发现大概的时间比如说这边有5、6根 K 棒，这边也有5、6根 K 棒那回档是怎么样的形态？那你就大概可以算得出来，就是说，我如果用一个分时图，刚刚讲的3月8号是一个下跌的，我这边举例是一个上涨的，好，那所以 K 线折线化就是这样子。那同样如果是下跌的话，就是这样子，就是刚刚我们讲的3月8号，下跌，反弹不过高又一个下跌那大家都知道下跌1、2、3、4，反弹没过1/2，以这个例子来看，它是过了1/2，所以只要你懂得形态，是不是？你就可以预估，明天的开盘到底是怎么样？那明天一开高的时候，你就会去算就是说它有多少时间，那它反弹需要多少时间，那这个地方你就会知道。OK， 接下去
到了节目的尾声，我还是要提醒大家，在这个地方呢，计算比较多，所以你有问题的话，请你去看部落格，那个地方有详细的解释的理论跟实际。那到了最后，要记得提醒你，不要忘了按赞、订阅、分享，并且开启你的小铃铛。OK，我们下个礼拜再见，拜拜。